知名动画卡通佩佩猪即将在农历春节推电影版进军大陆，佩佩猪在大陆被叫做佩奇，为电影宣传片抢先曝光。剧情描述一个老爷爷想满足孙子心愿，到处寻找佩奇，过程相当有趣。小猪佩奇过大年，宣传为电影，天天啊，告诉爷爷你需要什么东西啊，爷爷给你准备。佩奇，什么是佩奇啊？农村爷爷为了在过年给孙子准备最爱的佩佩猪，也就是大陆说的佩奇，展开一段寻找佩奇的旅程。小猪佩奇过大年，宣传为电影，我是李玉宝，我有个问题，什么是佩奇？这就是佩奇，漂亮吧？我孙子三岁，你说你弄这个东西，你说它有什么用？佩奇我知道，但是我没有下过。佩奇到底是什么？考到长期在农村的乡下老人，问了老半天，终于有人给了正确答案。小猪佩奇过大年，宣传为电影，佩奇是什么东西啊？猪？什么猪？小猪，红的，佩奇那是假的，动画片，长得就跟这个似的。爷爷为了孙子，竟然手工打造铁铸的佩佩猪，模样相似度超高，爷爷的爱感动不少网友。事实上，这是佩佩猪电影版的微电影宣传片，上线不到一天就获得数千万点击率。电影《小猪佩奇过大年》，我们正在庆祝春节，和我们的好朋友汤圆和饺子一起，让我们来认识一下新朋友佩佩猪。电影版由动画跟真人结合，让主角们穿上新衣，放烟火，还体验舞龙等传统新年习俗。猪年推出超应景，也抢功贺岁档期。